태호 씨, 근데 쟤는 짓고 살지 맙시다. 내가 쟤 짓고 살지 말라 그랬지, 힙바 새끼. 是什么样的痞子警察会在犯罪片里成为竞相模仿的模板？在警队的打压和财阀的诱惑下，他又是如何一步步施展拳脚，将集团的丑恶公之于众？这就是今天要介绍的经典犯罪片老手。影片开始，徐警官就带着女友来看车，在众多销售的簇拥下，徐警官接起电话，一句老婆给销售都搞宕机了，顾客就是上帝，销售只能看着两人腻歪。很快两人就买下了一辆车，可出厂时工人却在车里安装了定位器，出门后两人也不装了。徐警官再次接起电话，这次任务是他自作主张执行的，这可给吴队长气坏了，听着对面两人吵吵闹闹的声音，也只能把任务推进下去。晚上车店的人果然开始行动，队员看到监控后立即汇报，吴队长则带着组员前去查看，店员把车开进了一间废弃仓库，随后熟练的对车进行改装，可后备箱里竟然是徐警官。他解决完自己后，就和几名店员亲切问好，悠闲的打电话汇报位置，接着扔给他们一副手铐。不过这些人也不是吃素的，抄起家伙就打了上来，徐警官一对多不在话下，身手敏捷的逐一击破，不一会儿就解决了这几个喽啰。吴队长带着队员们姗姗来迟，还不忘给吵闹的徐警官来一脚，临走前嘱咐徐警官，别再打嫌疑人了，上次的嫌疑人到现在下巴还漏饭呢。嫌疑人听完立马老实了，徐警官则用打火机的齿轮把自己的头弄伤，顺便捡起地上的棍子把血蹭上去一些，又把棍子递给嫌疑人。嫌疑人一脸懵地放下棍子，徐警官以正当防卫又踹了他一顿，嫌疑人赶紧抱住他的腿求饶，这才开始了审问，得知他们负责汽车的现场交易，案件这才算告一段落了。回到家后的徐警官抱起沉睡的儿子，妻子说你儿子在学校都打人了，徐警官则不在意，觉得儿子会保护自己才好，随后把他抱回了房间。次日徐警官去拜托朋友帮忙，得知裴司机已经被拖欠工资很久了，现在连孩子上学都成问题。到达港口后，徐警官给了司机名片，表示警方会支付他运输的费用，并给了孩子一点心意，以后才送他们离开了。另一边，吴队长带着嫌疑人前去交易，众人到了现场以后已经是晚上，交易对象也全部到达，几人打开集装箱查看，而警方则在附近进行了部署行动。就在双方交换合同时，徐警官开车到达现场，紧接着警队也及时赶来，在徐警官的庆祝舞蹈中抓捕了现场的嫌疑人，警员在集装箱中穿梭逮捕，直接给嫌疑人送上警车，一步到位。另一边就不太顺利了，两个人都没能抓到人，徐警官倒是转角遇到爱了。不过此时有人拿着棍子跟了上来，徐警官也卡在了集装箱内，嫌犯一看这不是好机会吗，结果一下被搞定，还顺便把徐警官救出来了。另一名嫌犯更是炸裂，贴心的替徐警官打晕自己人。吴队长这边不仅开车陪跑，还给了补给的矿泉水，看着不断递出来的物资，嫌犯直接转身上了警车。本次任务在警队的配合下大获成功，也引起了众多媒体的关注，面对即将到来的升职，众人的情绪格外的高涨，而裴司机这边就不太好过了，拖欠工资的老板一直不见影，忧心抗议都找不到人，他只能在货车上蹲守，终于在晚上见到了社长，不过对方并不在意裴司机的情绪，让他看见什么值钱的赶紧拿点走吧，反正自己是没钱，有能耐就去总公司要账。看着离开的社长，裴司机拿出了徐警官的名片，他本想给他打电话寻求帮助，可惜徐警官正在忙着，并没能接到他的电话。徐警官推开房间大门，眼前的景象直接给他一个大震撼，只见两名肌肉男正在掰手腕，而众人在一旁欢呼，最撒欢的便是泰晤，眼看自己阵营的人落了下风，上去一个烟头玩赖，随后场面才稍微平静下来。男人向大家介绍了徐警官，原来他之前帮泰晤的公司处理过纠纷，所以才会出现在这场聚会里。泰晤赶紧扫干净桌上的白粉，听着现场的介绍，而他是这场聚会权势最大的人，是新晋集团掌权人的小孙子，属于是财阀的存在。泰晤立马就向徐警官展示了财阀的花样，徐警官再次震惊，心想孩子和有病似的。不过这正是泰晤跋扈的性格，徐警官的平静引起了泰晤的兴趣，他也只是奉劝泰晤，
谁能叫我살지마시다。这便是两人纠葛的开端。次日，吴队长带徐警官来到了警队内部的健身房，直言这次体质测试严格，两人也是要操练起来的。徐警官趁机询问泰乌的情况，得知他是新晋集团小妈生的孩子，在圈子里是出了名的闯祸金。徐警官刚说昨天自己和他喝酒了，就给吴队长吓到地上了。随后两人又在桑拿房继续说，徐警官觉得泰乌像是吸毒的症状，咱俩是不是得去调查一下？吴队长只让他别管闲事，专心办好这次案件，然后等着升职算了。另一边，泰晤正在赶往集团的紧急会议，市会长对工作进行了总结，或许泰晤能在这次会议得到一些实权。等泰晤落座后，先是见到了许久不见的大哥大姐，不过会议并没有直接交权，这让泰晤非常的不爽，自己现在很难争得过大哥大姐，况且自己刚回国不久，连情报都获得的很少。经过抗议现场时，崔长务告知是外包工人过来闹事，泰晤急着了解公司情况，让手下将他们带来询问，这种关键时期可不能损害公司形象。随后泰晤就见到了裴司机父子，得知是拖欠工资的问题，期间泰晤对孩子表现出极大的善意，并询问总共拖欠了多少钱。泰晤本以为是420亿韩元，没想到只有420万韩元。泰晤随即叫来了负责外包的社长，社长撒谎说只是延迟发放了而已，泰晤却不在意这些，扔给社长一副拳击手套。监控师立马明白了他的意思，在崔长务的示意下关闭了办公室的所有监控。泰晤表示现在各执一词，并抱走孩子让他们搏击，谁赢了听谁的。裴司机并不打算参与这场搏击，生气地摔掉了手套。社长则趁机偷袭裴司机，在儿子面前他无法出手，只能让孩子看着父亲被打得凄惨场面。泰晤更是抓住孩子的头，逼迫他看清这场搏击。很快裴司机被打倒在地，泰晤支付了拖欠的工资，并加上了2000万作为补偿，告诉他这事就算翻篇了。裴司机拿着钱在厕所痛哭，不明白自己做错了什么，要让孩子和自己经历这般屈辱。随后他送儿子上了出租车回家。另一边，正在打饭的徐警官接到电话，得知了裴司机的事情，便立马赶往了医院。从孩子口中得知裴司机摔下了楼梯，是自己在父亲包里看到了他的名片，才会打电话向他求助。接着他通过其他警员看到了裴司机手机中发给妻子的遗言短信，现在性命保住了，但人还处于无意识的状态。而集团法务也说明了裴司机和集团没有直接关系，是外包公司聘请的临时工人，而且社长今天已经支付了拖欠的费用，所以裴司机的跳楼并不合理。随后徐警官带着孩子先吃饭，试探着询问孩子现场的情况，得知了裴司机在集团被打的消息，立马回警队进行了上报。可惜集团说监控当时在检修，所以并没有可供查询的线索。这时其他组的组长心生不满，本来这个案子就已经够棘手的了，徐警官还过来问东问西的添乱，他只好自己出手调查。先是来到了裴司机坠楼的地方，崔长务也很快得到了这个消息，嘱咐手下赶紧将诉讼资料准备齐全。随后就见到了大厅里的徐警官，崔警官先是递交了名片，随后奉劝徐警官不要太过干预此事。正好泰晤从集团内走出来，众人赶紧拦下了冲上去的徐警官，有惊无险地送走了泰晤。而泰晤则在和警卫打拳，不过警卫只防不攻的状态让泰晤非常的不爽，让他拿出自身的实力，结果警卫发力了，泰晤又打不过了，只能先结束了本轮的训练。泰晤则趁人不注意下了死手捶打对方，并趁机拧住对方的脚踝将其拧断。看着痛苦的警卫，泰晤满嘴的嘲讽。在之后的广告审核中，泰晤很不满意本次的制作，员工只是说了制作比较赶时间，泰晤就要放狗咬人。随后崔长务提起了徐警官，又安慰泰晤不必紧张，自己会处理好这件事的，而且手下已经把诊断书上关于打斗的痕迹消除了，眼下裴司机不太可能醒来，只需要给他的家人一笔补偿金，这件事情就算是翻篇了。当徐警官正拿着东西前往医院看望裴司机时，却看到崔长务正拿着补偿金胁迫司机的家人，他连忙上前阻拦，又赶紧出门想要追上崔长务，但是被队员拦下了。徐警官对此非常的生气，对着满嘴理由的队员问他是不是收钱呢，队员暴露下想给他一点教训，不过一下就被制服了，好在他还没有做收钱的勾当。徐警官只能再次来到楼梯间模拟裴司机跳楼前的景象，但是怎么想都感觉不太对。晚上崔长务向泰晤报告，看来徐警官并不是想要钱，而这个消息正是队员告知的，现在只能对他的调查进行阻拦。次日泰晤开始会面高层，为自己在集团的地位打基础，不过也得知警局局长是集团自己人，看来徐警官的调查也会受到警方这边的压力。而此时徐警官正在接受着局长的质问，正因为徐警官日常工作的不守规矩，让局长抓到理由，直接暂停了关于集团的案件调查。另一边崔长务也找到崔警官的妻子，想要用名牌包包收买他，这不禁让妻子有些心动。
动，家里因为房子贷款的事情正是缺钱的状态，他打开包包，里面是满满的钞票，现场就清点了起来，这让崔长务有点尴尬。妻子直言这种套路集团还真是用不腻，直接把包扔还给了崔长务。徐警官则是接到了一些无关紧要的小案子，妻子气势汹汹地冲进来，直言集团都过来收买我了，你能不能赶紧给他们查出来，不然总这样给钱很容易心动。泰务这边则在和合作伙伴聚餐谈事，没想到徐警官直接闯了进来，泰务一个眼神，手下们纷纷过来阻拦他，不过没拦住。徐警官上来就质问集团收买自己老婆的事情，泰务并没有回答他的问题，徐警官并没有过多纠缠，只让他为受害者家属做到他应尽的责任，这件事也就算是过去了，随后就离开了现场。泰务眼神示意崔长务让他处理好此事，而警方这边关于裴司机的相关新闻也没能报道播出，现在只能把希望寄托于看到了全程的司机儿子身上。崔长务再次出外勤，这次找到了外包社长，想让他出国避避风头，社长却有自己的想法，自己手上的工程被徐警官搅黄了，现在只要有子弹和枪，立刻就能把这个障碍解决掉。崔长务也心领神会，随后泰务带着他赶往了医院，途中泰务的女友打来电话说自己怀孕了，但是泰务并没过多理会，直接上楼见到了集团会长，警察局长也在现场，会长上来就问为什么集团的广告部压了好大的新闻篇幅，是不是泰务有犯事了，让崔长务到旁边趴着，一招杀鸡儆猴，让泰务听好，别再随意的闯祸让集团善后，吩咐崔长务让宣传部继续压住舆论，让局长联系警局内部人员，从警方高层下手阻拦这件事，至于泰务直接收拾一下出国就行了，集团内的事务自然也不会交给他处理。泰务生气的在车内发泄，崔长务看着装满白粉的打火机，又听着泰务不着边际的方案，极力劝说他不要再忤逆会长，可泰务全然听不进去，一定要证明自己的实力来保全自己在这个家里的权势地位。这边崔警官来到施工地，找到了社长的情人，让他说出社长的具体位置，而警队这边监察的人来了，吴队长赶紧打电话给徐警官，让他今晚先别回警局了，可被监察发现，直接告知徐警官尽快回来。警局内之前徐警官打过的犯人此时正在控诉他的暴力执法行为，面对这些徐警官倒是很平静，知道这肯定是集团想出来的方法。而妻子和崔长务的见面也被断章取义成收受贿赂，不过监察并没做出实际惩罚，只是警告徐警官不要再对集团进行调查。而吴队长也冲进审讯室，说自己已经联系了队长，监察可以直接和他进行对话，两人听到后直接离开了，这次监察有惊无险的度过了。而社长情人此时打来电话告知社长要出国的消息，不过这都是社长威胁他所说的。徐警官得知社长的位置后准备出发将他逮捕，却被吴队长拦下，称他真的没必要这么努力，还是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就行了。徐警官却不这么认为，开车前往了情人所发的位置，他下车四处寻找，不料吴队长却跟了过来，还带来了一个队员一起帮他，三人在附近的建筑里搜查，并敲响了社长的家门，刚开门徐警官就被拽了进去，几人随即在这狭小的空间中进行了打斗，而队员则被捅伤，社长趁机砸窗出逃，徐警官立马跟上，两人在阳台的追逐中，社长打电话说明自己需要枪支，随后跳下了阳台，赶来的队员及时堵住了社长，这才终于把人带回了警局，警队的手下自觉地挡住监控，现场发起对社长的暴打，好在队长及时赶到，才控制住了局面。由于被刺伤的警员是队长的小儿子，因此这件事被重视起来，几人先是找到了社长的封口费，而这笔钱正是崔长务给的，泰务知道后气的在办公室拆迁。随后裴司机的妻子找到了徐警官，告诉他自己觉得老公的一言短信很不对劲，他平时并不这样说话，而且发短信的人有很大的拼写错误，应该是一个不习惯发短信的人，这给了徐警官很好的调查线索。另一边崔长务参加了几人的聚餐，汇报了这次案件的处理，没想到会长开始打感情牌，果然是要推他出去顶罪，并利用家人的前程收买他，最差也就会是个有期徒刑。徐警官直接闯进审讯室，他可不信前来自首的崔长务，直接指出他逻辑上的漏洞，但对于咬死的崔长务他也没什么办法。而队长也向吴队长说明，由于崔长务多起案件的自首，所有相关案件转移到其他组进行统一的处理，而之前案件的升职命令已经下来了，组内所有成员都会进行升职，这件事就应该这样结束了。徐警官来到医院看望组员，和队员进行了裴司机案件当天的短信时间和报警时间排查，得知集团大厦内第一次报警时间是11:22，但是中途挂掉了电话，而警察回拨时当事人说并没有进行报警。裴司机向妻子发消息的时间是11:37，而正式报警时间为11:39，也就是说裴司机的消息是在他受伤之后发送的，并且案发当
当天传出声响的事态物所在的楼层，集团的午休时间在当天提前了半小时，以至于陪司机坠楼时，当前楼层是空无一人的状态。随后徐警官与崔长务进行会面，还原出了事情的真相。当天陪司机将儿子送上车后，回到办公室把钱扔了回去，被激怒的泰务与其发生了冲突，陪司机意外去世。现场工作人员见状立即进行了报警，但被崔长务阻拦了下来。随后众人打扫干净现场，将陪司机拖到楼梯间，随后发送遗言短信，并把人扔了下去，才正式报了警。而能证明这一切的证据，就是之前被扭断脚踝的警卫。警方还有不少的人证，都可以在法庭上指认泰务。不过崔长务说泰务明天就会出国，徐警官应该是赶不上了。警方用警卫套出了泰务的行程，得知出国前他还有一个聚会，这就是很好的抓捕机会。一旦让他顺利出国，他的身份有可能会被漂白，那就再也不能定他的罪了。队长却不太赞同他们贸然的行动，吴队长激动地展示伤疤，认为这是作为警察的责任感。不料另外两人也不甘示弱，场面变得有点无语，队长给他们的行动关上了正式的出行案件。这下几人可以施展拳脚大干一场了。次日警队蹲守在附近，盯着泰务的一举一动。他进门后看过手下带来的白粉，准备好出国前再开心一晚。不料他的女友闯了进来，扬言要见泰务，就自顾自地开始寻找。等他见到泰务时，他直言我现在就能给你孩子打掉，便将他打倒在地。女人这才见识到泰务的恐怖，不过他更想利用泰务的资源，这让泰务非常的生气，拿起针管就要给他注射。而泰务带来的女伴则被带进一个房间，面前正是那些白粉。楼外徐警官掌握好时机，让队员用公共电话进行报警，吴队长也装模作样的开始行动。等警队赶到现场时，却被一众警卫拦下，现场随即展开了打斗。而手下赶紧通知了泰务此事，泰务通过监控看到门口的情况，一时间有点慌神，赶紧联系手下用专机出国。刚解决警卫的徐警官察觉到了楼梯间的异常，就赶紧追了上去。而被打的泰务女友以及被迷晕的女伴都被警方救下。吴队长到达大厅后，这里简直是群魔乱舞，本想开枪制止，结果现场更热闹了，警员只能拔掉音响的接线，控制住了现场的所有人。徐警官来到楼下找泰务，还真被他遇见了，不过警卫的阻拦有点麻烦，泰务还是开车逃跑了。徐警官快速解决警卫，赶紧继续追捕泰务。泰务开车一路疯撞，暂时躲开了警方的围堵，可惜遇到了大堵车，只好调转方向前往小路。徐警官也骑上摩托紧随其后，泰务发疯般的开车四处逃窜，却被警车堵住去路。当他想到车逃走时，泰务将摩托甩尾到他的车底，彻底废了他的车。泰务艰难的下车，徐警官则以多项罪名将其逮捕。不过泰务肯定不会轻易伏法的，对着徐警官一顿拳打脚踢。徐警官刚想反抗，看到了周围的监控和手机，这可不能暴力执法，只能任泰务将他打倒在地。泰务刚想要离开，马东锡就挡在了他身前。此时徐警官也站了起来，这下终于是正当防卫了。徐警官开始进行反击，泰务完全招架不住，两人在自由搏击中，警笛声从远处传来，泰务也被徐警官铐住，这下泰务终于被逮捕入狱，相关的案件也得到了曝光和处理。裴司机幸运的醒了过来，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一部经典的个性警察对抗财阀的犯罪故事，影片以幽默的对话以及紧凑的办案过程，呈现出一个多案件的侦破。电影中对徐警官的形象塑造，成为了之后众多犯罪片的人物模板。他的绝妙之处就在于，徐警官在其中经历的选择非常之多，无论是对独自办案的选择，或者安心升职的选择，甚至收受贿赂的选择，每一步都成就了最后的徐警官。如果你是徐警官，会在哪一个选择中败下阵来？亦或者能够坚定的像他一般走到真正的正义面前？喜欢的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期更精彩。